大家注意看这个金丝楠木的顶端，看起来像人一样。天坑底部隐藏成片的金丝楠木，你敢信吗？这里位于湘鄂交界处的深山密林之中，因为地势极其险要，当地人称为千丈坑。就上面很阴风闪闪的，阴风闪闪的。像这个门林的意思。哦，千丈坑呐。这多远就感觉阴森森的哈。还有鬼呀？这个。哦，那是他们那边江锅头还有些啥子没得的？没得。连采药的都没见过。那下不了。就在我们放绳下入底部后，各种奇花异草，成片金丝楠木，古人生活遗迹，都让我们惊叹连连。这里是湖北与湖南的交界之处啊，像这种天坑四面都是绝壁，但是在下面呢是一片森林，很有可能会有大蟒蛇呀。我们用卫星地图测量了一下，下面大概有7000多个平方。据当地老人介绍，这个天坑底部啊，曾经还有人生活，不知道他们是怎么下来的，因为这四面都是悬崖绝壁。现在我们已经来到了这个天坑的底部，大家注意看，下面全是这样的一些蕨类植物，然后还有一些树都不高，大概就是8、9米，最高的就是10多20米。洞道在那边，我们要去的位置。我们在这里还发现很多七叶异枝花，你看这一片还有这么多蘑菇，都是，而且很粗壮，1厘米直径，它的根茎有。这里很多这样的小黄金，哇，这就是传说中的湖北4宝之一的八角莲，也叫江边一碗水，因为它中间呢有时候会兜起来一兜水。这个江边一碗水和头顶一颗珠、文王一支笔还有七叶之花呀，称为湖北4宝。据说在神农架里面才有，我们在这个天坑里面现在已经发现了2宝了。这种天坑底部呢都是自成生态系统，所以一定要小心，这里面绝对是有很多的蛇的，一定要走1步看10步。刚刚没有注意看呐，这下面的这些树都是金丝楠木，有认识金丝楠木的吗？看，这就是金丝楠木的叶子，它叶子是这个样子的，它的树干。然后这边上面这些都是金丝楠木，哇，这个天坑底部全是金丝楠木。在这个金丝楠木的下方有一些枯枝啊，看一下它里面有没有金丝，这个有一点点的金色。这是一根枯枝，在地上捡的。这里成片的金丝楠木，全都是。哇，这个是什么？这像一个蛋一样，这个不知道是什么植物的一个果。这个是金线莲吗？啊，这个不是金线莲。如果是金线莲的话，长到这么大已经不容易了，它基本上冒出头就被鸟给吃掉了。这个天坑底部应该是有很多珍稀植物的，没想到这个天坑底部会有这么多的金丝楠木，这是第一次见了，全是金丝楠。金丝楠木好多啊！整片林子都是这样的金丝楠木，洞道在这边。大家看，这是地裤蛋，这里也有很多，这也是一窝地裤蛋。
然后在这边到处都是中药材。这个天坑里面到处都是宝，大家注意看，这是一个断裂带，一直从这里到坑顶，可以推测出这个天坑是一个塌陷坑，塌陷形成的一个天坑。他们在前面发现了人为痕迹。哇，那里有个房子。哇，有个房子啊！这个下面怎么会有人过来呀？哇，还有灶台，有1个、2个、3个、4个灶台，保存非常的完整。快来，这里2座坟。没想到在这个灶台的边上呢，我们发现了，看2个墓，一上一下，这到处都是人为痕迹。这下面应该还有一个水池。哇，果不其然了，这就是一个水池。我的天呐，这里面已经没有水了，还有台阶，这个台阶应该是他们下来取水的一个台阶，以前上面应该会滴水下来。这里呢，在以前应该是一个房子，因为这些石头啊都方方正正，但是现在已经垮塌了。这个位置呢，应该是以前的人堆柴火的一个地方，全是用这样的石头垒砌的。大家看对面的这个岩层，看起来非常的均匀，一层一层的。这个就是页岩层了，很形象，它看起来就像树叶一样。你发现了一个头盔，一个帽子。嘿。这个帽子见过吗？这个好奇特呀！哎，这个帽子戴着胶的，应该是个头盔。啊，这是什么东西？这是一个帽子。喂，我以为是布的。嚯，胶的，是一个头盔。这有点意思啊。可能是以前住在这里的人戴的。这会不会是传说中的雪滴子啊？飞过来看一下，嘿嘿，雪滴子。这些草丛里面，小心哦，有辣条哦。好多活水屋。这些草丛里面要特，这些草丛里面要特别小心。在这里就可以很清楚的看到这个岩层，层层叠叠的，像树叶一样。大家注意看，这个金丝楠木的顶端挂满了一些漂浮物，像人一样。我去，这个树上不是挂着人吧？不知道是怎么挂上去的。在这里还有很多的黄金，小黄金。这应该有10几年了，到处都是药材。这个叫黄金万两，红果果。又是一株黄金万两。哇呀！哇，这个是啥？这是木包子吧？哇，这个有点特色。一个菌类。哇，有点特色，是不是三黄？这不是三黄，它没有黄色的那种痕迹哈。嗯，这个我感觉它长在楠树上面，应该比三黄更值钱了。这个楠树，哇，这个是啥？要不要带上去？这像鲍鱼一样啊。嗯，这是树鲍吧？就是金丝楠木鲍。我的天哪，这个东西第一次见，它上面还有这样的圆形纹，哇，漂亮，古铜色的，特别漂亮。走吧，这个树看起来呢像花椒一样，但是它并不是花椒啊，它上面结的这个果实非常漂亮。
一路过来，我们已经绕着这个天坑底部转了一圈了，发现最多的就是金丝兰。这到处都是这样的金丝兰木，30公分直径。这下面全是金丝兰木，在这边还有一个奇特的建筑，这个不知道是用来做什么的，难道是用来养猪的猪圈吗？在下面呢，很多这种野葡萄。从无人机上面看，这边还有一个洞口啊，不知道深不深。这个洞比较黑，看起来很深邃的样子。这个洞里面竟然有水源，特别适合人类居住，而且还有很多这样的苔藓。哎，这里感觉被水淹过。看这个样子，这里应该是一个消水洞，下面就是一个消水的地方。这也是一个消水洞。哎，这下不去。这天坑地下2个洞道都不是很深了。只有上面的那个小裂缝，里面还比较深。现在我们准备原路返回，出这个天坑。没想到这个天坑里面到处都是珍贵的一些植物。这下面有2个洞道啦，都不深。本期视频就拍到这里了，感谢大家观看，咱们下期视频再见，拜拜。